2007年发行新专辑，暌违6年再推出新作品，一曝光立马受到高度讨论，还成功拿下国际唱片业协会2022年全球十大专辑销量榜冠军，也是第一位拿下该榜单第一名的华语歌手。不过，却有部分网友对周董超强记录有意见，而他也在30日针对负评罕见正面做出反击，表示在圈子这么久了，总是有在废的，不过第一名而已，有什么呢？对吧？从周董晒出的照片中可以看见，他似乎用戴着皇冠的马代表自己，并暗示一旁看着的狗是酸民，还故意在狗的头上用对话框说：“我就是想来留言引起注意，你不是第一名，你不是，你不是。”接着又在马的对话框写着：“没有周氏幽默的朋友们，请别来我的地盘。”也再度与网上引起讨论。Bye.